此刻，伯纳德·埃尔诺的内心是极度兴奋的。他70多年的人生里，第一次对钱产生了极为浓烈的厌恶之情。如何快速在叶晨身上花掉500亿，就成了他现在最为期盼的事情。有个热梗怎么说的来着？ Shut the fuck up and take my fucking money。 少他妈废话，快把我的钱拿走。他觉得叶晨也是够损的，500亿美元还不是自己想花就能花，还得听他的吩咐，等他的指令，这就属实让人有点急不可耐了。不过一想到硬刚美利坚造成的损失，叶晨会给自己算成积分，他在短短几秒钟时间就想到了这次去美国刷经验的各种思路。叶晨不说了吗？只要是因为被美利坚制裁损失的钱，都算作经验，这可太好办了。这年头跪着赚钱难，站着赚钱更难，但是要让自己站着亏钱，那他妈的给狗一碗狗粮，狗都会。于是他拍着胸脯对叶晨说：叶先生，过几天您就等着看新闻吧，我肯定到美国把这件事闹得沸沸扬扬。叶晨点点头，哼笑道：我看好你，加油干吧。一旁的哈米德看得暗暗心惊，自己这个叶老弟真是牛得无与伦比，一颗丹药就把伯纳德·埃尔诺拿捏得服服帖帖，自己要是有他2成本事，在叙利亚说不定都能当上大统领了。越是觉得叶晨能力强，他就越觉得自己真是他娘的命好，绑架了几个瓜皮一样蠢的美利坚高材生，结果引来了叶晨这尊真神，不但治好了自己的瘸腿，还帮自己抗住了政府军和万隆店的进攻，并且在战火中不断巩固自己的实力。这次马失前蹄也是叶晨力挽狂澜，自己这辈子真的是被他救了太多次，可惜自己是个满脸大胡子的男人，自己要是个性感美女，先给叶晨生8个孩子，再聊其他。伯纳德·埃尔诺心情大好，于是便对叶晨说：叶先生，下午的年夜饭您和家人能来参加吗？叶晨知道他给华夏客人搞了个年夜饭的活动，还能看看春晚，倒也乐得凑个热闹。但一想到昨天晚上的事情在全球闹得沸沸扬扬，无数人都在关注这座小小的白马岛，岛上的游客随便搞个直播在线人数都是10万加，这要是晚上年夜饭有人直播，自己岂不是要在全球范围内暴露？于是他便叮嘱伯纳德·埃尔诺，这样你稍后让人发布一条通知，就说为了安全起见，从现在起到每一位客人离开白马岛，任何人不得在公共场所及区域使用手机，如果能遵守到离岛的那一刻，每人才能得到那10万美金补偿，否则的话，白马岛有权收回补偿。另外，今晚的年夜饭，所有参加的人员都不得携带手机。伯纳德·埃尔诺知道叶晨低调，于是立刻点头说道：好的，叶先生，您放心，都交给我了。3人聊完，相互道别，伯纳德·埃尔诺回到自己下榻的别墅，第一件事就是立刻给全美的负责人打去电话，提前安排好了一系列的准备，然后又让自己的助理与联合国反恐办公室联系，将打算捐款的决定告知对方。联合国这名字听起来好像挺酷的，但其实什么存在感？它的定位有点类似君主立宪制国家的皇室，名义上是挺厉害的，95之尊，至高无上，但国家的真正权力都在议会手里。明面上遇到事了，实权者会请他出来主持大局，但也就是做做样子，实际像美利坚这样的成员根本不给他面子，而很多给他面子的那些成员，他本身又瞧不太上，因为那都是一帮穷亲戚，看起来是拎着一兜子土特产来看望你，实际是家里房倒屋塌，想让你出钱给他盖2栋别墅，再娶2个老婆。忽然听说前世界首富要来捐款，联合国相关工作人员激动坏了，立刻就做好了迎接伯纳德·埃尔诺的准备。于是伯纳德·埃尔诺决定明天回法兰西见大统领，后天白天在法兰西接受一些媒体采访，坚定地表明自己的态度，然后就立刻乘坐自己的私人飞机奔赴美利坚刷经验。下午，伯
伯纳德·埃尔诺便兑现了他的承诺，所有登岛的客人，无论大人还是孩子，都得到了每人10万美金的补偿。叶晨和萧初然把这个权益送给了萧长坤和马兰，于是这夫妻俩每人都拿到了20万美金。今天是除夕，本就是华夏最大的节日，老两口又天降一笔横财，自是开心的无以复加。于是两人4点多就张罗着去餐厅过年。一家人离开客房，来到白马岛的商业区域，发现到处张灯结彩，与华夏新年相关的装饰已经挂得满满当当，看着十分喜庆。让叶晨一家没想到的是，酒店拿来为华夏游客提供年夜饭的餐厅外，竟然还有一个专业的舞狮团队正在卖力的表演。叶晨不由好奇，在白马岛这种地方，一切外来物资全靠岛外采购，这么多的华夏新年相关物料，他们都是哪里搞来的？正纳闷着，便看见餐厅门口站着一个穿着一身红色唐装的老头，正在不停地跟每一位进门的客人打招呼，甚至还不停地从口袋里拿出写着恭贺新春的红包，双手递给每一位客人。叶晨定睛一看，竟然是伯纳德·埃尔诺。没想到这老家伙给自己穿上一身大红色的唐装，搭配着他那满头银发，看着跟个吉祥物似的。马兰一眼就认出了他，赶紧说，那个奢侈品集团的老总竟然在发红包，快去看看这老头能给包多少钱。说着，他一马当先走在前面。伯纳德·埃尔诺此刻也看到了叶晨，为了不让叶晨的家人怀疑，他只是微笑着用眼神向叶晨示意，随后便将一个红包递给了已经来到面前的马兰。马女士 ，Happy Chinese New Year， 恭喜发财。一边说，一边将一个红包递给马兰。马兰摸了摸红包的厚度，心里多少有点失望，不由在心底暗暗吐槽，感觉这红包里面最多也就塞了2张钞票，就算都是100的美元，也就200美元而已。这老头格局还是不够大啊，少说也得给包个1000美金吧。因为红包不够厚，他也失去了立刻一探究竟的冲动，把红包塞进口袋，笑着说，哎呀，恭喜发财啊，埃尔诺老板，希望你新的一年生意红红火火，身体健健康康。伯纳德·埃尔诺也很是开心，笑着说，谢谢马女士的祝福，那我就借您吉言了。马兰低声说，在我们华夏，一个人要是给你祝福给得多，你回红包也要回得多，这叫礼尚往来，明白不？伯纳德·埃尔诺起初还有些疑惑，但他脑子毕竟转得快，很快就明白了马兰的意思，哈哈笑道，谢谢马女士提醒，又多掌握了一个关于华夏习俗的知识点。说着，赶紧又掏出一个红包递给马兰，微笑道，马女士，也祝您新的一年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马兰笑嘻嘻地把红包接过来，然后又赶紧给自己找不到。埃尔诺先生，您是大老板，我就不给您回红包班门弄斧了。伯纳德·埃尔诺心想，班门弄斧这个成语还能这么用呢，也是长见识了。这时候，叶晨、萧初然和萧长坤也都来到了跟前。伯纳德·埃尔诺连忙又拿出3个红包，给每个人都说了一句新年快乐。萧长坤拿了红包，乐呵呵地拱手道谢。不过萧初然没接红包，只是客气地说，谢谢埃尔诺先生的祝福，也祝您新年快乐，只是红包就不必破费了。马兰赶紧说，哎呀初然，红包就是讨个彩头，对人家埃尔诺先生来说，哪算得上什么破费，你要是不好意思，妈就先替你收着。说话间，马兰的手已经伸过去，把红包拿在手里。萧初然有些不满地嗔道，哎呀妈，你能不能别老这么财迷？伯纳德·埃尔诺赶忙打圆场，叶太太不用这么认真，红包里没多少钱，不过就区1000欧元而已，主要是图个吉利。马兰眼睛一亮，心说，好家伙，这么薄的红包里面竟然有1000欧元，欧元可比美元还值钱呢，这老哥们还真是舍得。伯纳德·埃尔诺接着又看向叶晨，递上红包，笑着说，叶先生，祝您新年快乐。叶晨笑着点点头，
把红包接了过来，随手递给马兰，说：“妈，你收着当个纪念吧。”马兰眯着眼，笑出一脸褶子，乐呵呵说：“好女婿都这么说了，那妈就替你收着了。”叶晨饶有兴致地问伯纳德·埃尔诺先生，这些农历新年的物料，还有这舞狮队，你都是从哪搞来的？伯纳德·埃尔诺笑着说，马尔代夫资源实在匮乏，在这里定居的华人也不多，所以我特地让人从迪拜采购，今天一早紧急空运过来的。舞狮队也是从迪拜请的，希望能给岛上的华夏客人一些家的感觉。说着，伯纳德·埃尔诺又道，对了，叶先生，我专门从迪拜请了一些专业的中餐厨师，今晚的年夜饭就由他们掌勺，希望您和家人能够喜欢。叶晨点点头，笑着说，埃尔诺先生有心了。伯纳德·埃尔诺得到夸奖，脸上笑出一堆皱纹，随后他低声问叶晨，叶先生，为了让您和家人开心，我特地让人安排了一个抽奖环节，头等奖1亿美金，可以通过暗箱操作让您家人抽中，您看怎么样？叶晨气急，压低声音怒道，你在特么琢磨这种馊主意，我就把兑换回春丹的经验值提高到5000亿。